印尼今仔日是，迄个农历哈，最后一天上课哈，大家迄个新春愉快哈。虽然咱无咧过这个农历年哈，咱是过迄个新，迄个西元的新年哈。啊，不过伫这个传统顶边吼，这个春节吼，嘛是七十几年来咱无多吼。较早我有问阮老爸讲，啊，有咧过这个中国人的这个春节无？伊讲几乎拢没有，日本时代拢是咧过这个西元的吼，这个正月吼。我拢想讲，伊讲咧过正月，我想讲是咧过春节啊，结果伊讲较无，因为日本人吼，虽然中国虽然是只咱台湾吼，即个中国人伫个说，有诶家庭咧有咧过这春节啊吼，啊毋过。伫阮较早，阮即个家庭是无个吼，是拢干呐过即个西元。来，咱来看即、這个，我先自我介绍吼。我名叫做李国汉，我来自台南州吼。最近即个日本含苏联，伊拢讲要签啥物和平协定，第就是世界大战了结束个签即个和平协定。咱知影即个旧金山合约吼，日本签。不过苏联伊无向日本签嘛，所以若伫即个国际战争法的顶端吼，咱来看一下，日本和苏联即摆阁是安那战争状态，因为伊无签和平条约啊，所以阁咱阁是战争状态。啊，你伫咱台湾嘞，中华民国来遮占领的时候，到战时的时候，咱台湾怎虽然起来啊？不过嘞。这个治理当局和咱这个台湾政府在本土的台湾啊呐，佫属于啥物战争状态？咱嘛是佮你战争嘞。你看中华民国来伫台湾的一天啊吼，表示讲这个地主二战的迄个还袂结束，所以佮伫遮咧甲咱占领。好，所以呢，咱伫这个今年的1月1号的时候，我咱就是一个邀请函。我们邀请国际记者会，讲看看，咱来看内底讲啥物，呼吁美国，说 ROC 应该与 PCG 签署中战协议及和平条约，正式结束二战。所以你也看这样的想，日本呐、你也看日本，还是韩国伊最近这个南韩、北韩嘛是签这个和平协定啊，慢慢来，咧进入讲，这个就是世界大战的时候，美国，这个川普，伊较有真正对这个国际战争法咧行。你看有史以来这个美国总统，伊知影讲这个亚太区这是一个什么探索山芋啦，所以大家若接到的时候，拢是用啊模糊政策。我勿紧啦，我着适当做做有无？我过来用好势了，我讲给你亚洲啊啦，反正我记得有利益的先吼，我记得利益的先我有收着就好嘛，就是政府怎样，你国家你哪啦？你若国家若和平安全的时候，你来再讲迄个国家伊袂强盛起来，强盛起来敢会妨碍到我美国的利益？嘛是有可能啊。所以美国伊为着伊的利益的问题，点物件有拖就拖啊！啊，不过你若讲无着迄个，再讲这个战争法，专门咧处理这个美国以前这七十几年来，这个咱看子，我看敢若这个川普总统吼，无真看有这个决心尔。不过看伊讲后壁只吼，敢毋真正讲吼，伊的决心会坚持到最后，讲真正吼，解决这个亚太地区的这个和平和稳定吼。因为你这个台湾关系法来对第一点的讲啊，维持亚太地区、西太平地区的和平安全稳定。你伫你的国内法顶面有写呢？你看台湾关系法到这是四十几单来啊，四十几单啊，四十几单。你若要解决这个问题，西太平洋地区根本和平安全，绝对不可能和平安全。你看中国。苏联、北韩，因遮拢有一挂核武呢。你若准无好好解决嘞，特别是住伫遮个
和不搭干关系的这个国家啦，但不是拢哦受到这武力威胁吼，所以美国嘛是爱啊，为着因家己下一关你嘛是爱去做吼。来看这哈，本土台湾人正如台湾 Civil Government TCG 向主要代理全国美国呼吁，中华民国 ROC 应该与台湾民政府 TCG。签署中战协议及和平条约，正式结束二战，才能真正为台湾带来和平。来，咱来看日本哈。日本首相安倍2018年11月14日表示，日俄必将提升彼此信赖关系，并解决领土争端，缔结第二次世界大战和平条约。安倍强调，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已经超过70年。因此他和普丁认为必须把二战遗留的问题在现在画下句点，不能再拖延给下一代。好，这样好，这个日本和这个苏联，他对1952年开始了，北欧四岛怎么办？这将来我们就近和平条约这个第二条，这个西有关这个日本北欧四岛到几个岛都得，嘛是安那，苏联即摆搁咧甲占领，嘛是70几年来嘛是安那，搁伫遐安那为着这个北方四岛都得，伊阿咧延迟吼。来，那个话咧台湾吼，同样的福尔摩沙、台湾及中华民国 ROC 都是二战的参战国，二战结束至今已73年，但至今未签署和平协条约吼。必须把二战遗留的问题在现在画下句号，不能再拖延给下一个时代哈。所以咱看日本拢想想这个问题，其实这个国际环境是哪？苏联讲，台湾呢？台湾一般命令地号嘛是哪？去俄罗斯来占领，俄罗斯无撤军，我为什么我苏联来撤军？想想这个问题。所以你若讲有一个方，有一边吼，从二战了台湾这边，含这个北方四岛、库页岛这个问题，伊若讲其中有一个呐，签了上，另外一个人讲，你看，人都签了啊，好签了，你爱吼这个地区和平嘛，你嘛是爱人签，好所以咱就是啊，你要签韩国签，苏联不签，咱台湾含 ROC 嘛是爱签。哦，这就是讲要解决，大家拢做伙解决，卖个钱嘛，吼。来，咱来看下骹这问题吼。日俄确定签署和平条约，将于争议岛展开联合经济活动。你讲啊，今年的例会，要伫对岸慕尼黑，要签这个公契的和平条约，安怎签？哦，例会就开始要开始。好，来做这个问题啊！吼，伫第二次世界大战了后的时阵，咱来看这个旧金山和平条约，明明就是第二条个，第二条的是日本已经放弃库页岛，哦，甲1905年所割让的这个，库页岛的这个50度吼，甲这个北方四岛，日本已经安怎放弃啊？日本已经放弃。这个北方四岛的领土权啊，不过呐，为什么日本伫这个签署和平条约上，伊坚持讲啥物？你北方四岛你来领我日本，那有出点问题吼？来，咱来看吼，你所以安倍吼公开演说说要普丁归还北方四岛，咱来知影吼，对这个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了后的时阵。其实你若看这个历史啊，你就知影，这个苏联吼和日本拢是安那，嘛是朋友，嘛是敌人嘞。有当时为着经济利益的上，两个合作嘞。按哥那为着这个领土纷争的上嘞，有当时嘛是安那干架嘞，吼嘛是很怕嘞。好，因两个是室友，吼是朋友嘛是敌人嘞。吼、伫即个古早的上面，就是有即种问题发生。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的时阵，日本讲好啊，无咱结束，咱无就是
双方面吼，伫地就是世界大战结束，咧真正个上互相拢啊，家己个政治拢已经拢崩坏啊，吼拢崩坏啊。所以咱伫即个战争结束个时候，咱就注意啊，看伫即个议题方面，咱会当伫遮啊，尽量两边啊，经济建设，和大家拢啊，会当伫即个足短时间吼，经过二战结束了时候，足侪时间就当恢复到正常化。所以呢，决定讲，哎、要伫北方市场做这种经济贸易区的什么度假村这样。啊，唔过咧，伫旧金山的民调会签署了的时阵，苏联发觉到讲什么？我认为讲伫这个雅尔达密约啊，吼，雅尔达密约，你联合国不是讲要把这个北方四岛、库页岛变成我的领土吗？啊，啥个伫旧金山的民调会内底，你敢互日本放弃，也无把这个领土给我苏联？啊，所以苏联就安那，伊就做袂爽，伊就无要签这个和平条约。吼，伊就做袂爽，就无要签。啊，即马无要签个时，唔过日本已经放弃啊。放弃了，想两个开始伫这个议题上吼，开始慢慢来，慢慢伫1952年开始到1954年的时阵，伫这个两边咧开始咧讲这个经济贸易的时阵，日本和苏联我讲到足白，啊，第二次世界大战了，伊想用这个旧金山条约，苏联无签嘛，啊，所以苏联我怪美国啊，你当初你来无要。遵守你的诺言，所以我含苏联、日本含美国含苏联，我开始冷战。当日本、当美国含苏联开始冷战的时阵，然后美国看到日本含苏联吼，两个咧经济贸易就伫咧讲到种吼，两个讲到种把钱啊当做伙的时候，美国开始落课就红啊。我咧含冷战啊，你日本你竟然还没咧好，然后有一天甲日本讲啥物？我跟你讲哦，迄北方四岛吼、是你的呢。啊，日本人惊一条，我伫旧金山面条约第二条，我毋是放弃啊吗？啊，你若讲北方四岛是我的，从迄阵开始，日本和苏联就开始有种隔阂啊。无像较早讲啊，要做来讲这个贸易经济，吼、经济贸易的发展。所以日本人和苏联吼，赶快伫这个国际场合上吼，那日本和苏联，你看到什么？日本就甲苏联讲啊，你爱归还北方四岛好啊，你爱归还北方四岛，好、哦，你国际贸易上了，国际场合上了，你看写到出大了。伫今年，好、哦，2017年的时候，年初，这个普丁。含这个安倍，伊就来咧讲这个北方四岛吼，要哪去建设的问题。不过日本是来讲啊，你爱用我。啊，苏联这个普京就讲啊，你若讲我一下要来你这吼，要讲这个经济贸易，你若要搁讲这个领土的问题吼，我规期卖来。啊，所以这个安倍就讲好，啊，无咱就安那，党诶吼，咱先讲这个。以经济贸易为主题吼，人民发展咱卖讲这个土地的性质吼，啊，所以两个怎讲得袂歹啊？两个小少怎作为温泉吼？哦，这就是安尼吼。哎，啊，这就是安倍晋三老家吼，对，欢迎这个普丁来到伊的家乡吼，参访的这个海报吼。不过普丁想讲啥物？反对日本要求归还北方四岛。我北方四岛，我就摕到，我就是要买赢你啦，要赢你。这个俄国的外交部长嘛，接受采访讲啥物？不归还北方四岛。好，你来看这个相，你就知讲，苏联吼，俄罗斯一样啊，伫这个领土问题伊打个中美吼。来，那你看这个北方四岛的问题哈。二战后，北方四岛问题浮出台面，普丁。事出友好，对日和平解决哈，我开心了，我来讲。来，那个靠近北方四岛里的泽州岛、国后岛、跟涉山岛、跟子午群岛，伊即个咧讲的时阵，讲这个和平协定的时阵，
因就是要先归还对两块岛，这个色丹岛和子母群岛，这两块小岛吼要先讲，吼、哦、这两块小岛要先讲。来，咱来看伊这个北方四岛，这个千岛群岛和苏人，吼、哦、有啥物款嘞？也渊源哈。十八世纪起，日本在千岛群岛进行了开发。1855年，日俄两国签署了《日俄核心通好条约》，瓜分了千岛群岛。两国约定以泽州岛与德古岛之间的海峡为界，海峡以南称为南千岛群岛，归日本所有。哎，你看哦，就有一个时间点哦，1855年。即个日本和苏联，伊伫遐咧讲即个底木尼遐想要讲的即个归还北方四岛问题，伊就是讲，伊就是苏联就是讲啊啦，你要根据1855年两国签订的这个日俄核心通好条约，就是讲啊啦，以泽州岛与德古岛为界，海峡以南吼，即、哦这个千岛群岛是伫日本的，哦，这样嘛吼，即、哦这个即条线为界。这条所谓界限就是这块岛和这块岛，就是你日本的，而迄块岛就是对岛，涉丹岛跟子午群岛。所以，讲要先归还北方四岛的这两块岛，涉丹岛和子午群岛，就是，好、哦，就是这个样啊。日清通好条约1855年，哦，这个条约，伊用这个条约来做基准，讲，哎，我嘛北方四岛要讲的上，哎，这两块岛我就是。哦，伊就是以这个方式，哦，这个条约来做主题，哈、哦，来做基准来讲这个两岸和平的，日本和苏联这个和平的协定。来，咱再来看，1875年，日俄在当时俄罗斯首都圣彼得堡签署布约岛、千岛群岛交换条约。来，再来看条。以这个圣彼得堡签署这个固月岛和千岛群岛的交换条约，哎，这有一个问题，这个问题就是领土取得的问题啊。咱大部分吼，伫这个领土的取得问题有分四种，第一种就是因为你战争，吼，你战争你割让领土，哦，割让土地，你到这个土地割让，你另外是殖民地的性质，你当然割让。好，第一个是啥呢？殖民地，唔跟你用战争的方法，强制的和平条约，哦，你割让领土，按第二嘞，就是这个什么，就你在讲这个交换条约，你不能你可能讲，哎，这个千岛，这个库页岛，我可能吼，对我日本吼，较无遐尼重要，所以用这个库页岛，好、哦，含这个含另外这个俄罗斯的千岛群岛，哦，所以第二个就是什么？交换条约，领土取得，啊，第三个领土取得嘞，就是买卖。哎、欸，像这个土地啊，哎、欸，你感觉袂歹，我同卖你，我用卖的。吼、哦，咱这个案例吼，案例就是阿拉斯加较早是苏联的那个货嘛，结果伊卖哦美国，吼、哦、变做阿拉斯加一个州，吼、哦，伊所以用买卖。啊，第四个嘞，就是赠与。哎、欸，画面足够嘞，吼、哦。啊，咱两个吼、哦，要做经济贸易的是怎啊？我要送你礼物，啊不，我故意吼，这个土地我送你。哦，所以摕领土的有哪条约，有交换，有赠与，又有买卖。哦，这四种方式是这个在咱的国际法庭管吼，是合法取得这个领土的这个什么的方式之一。来，咱再来看这个问题吼，日本放弃华泰固月岛的主权与俄罗斯，以交换整个千岛群岛的主权，致使北千岛群岛也列入日本版图，令日本版图向北扩展至勘察加半岛只有11公里距离的沾州岛，日本拥有整个千岛群岛的主权。哦、所以你比较看到像准备这个交换条约看到像，你就知讲，这个库页岛，这个就是库页岛，含苏联的，好、哦，这库页岛跟内是日本的。他们苏联这千岛群岛个，这几条家伙，生在这，因两个交换，哦，1875年的时候，伊交换，所以到这阵的时阵，咱就知讲，知讲整个千岛群岛这个是变啥物，变成日本的领土，啊，这个固月岛个，
就是俄罗斯的领土。来，咱再来看吼，唔过你这个日俄战争结束了的时阵，1905年伊阁签一个条约，哦，日俄战争了的时阵，哎，签什么？普兹茅斯条约，正文15条附约第2条，俄国将北纬50度以南的库页岛及附近的一切岛屿，并该处一切公民、遭物及财产主权永远让日本。哦，所以你看哦，这个50度以南，咱来看50度以南就是安那，这个库页岛50度以南，加红色的部分，这个是变成日本的领土啊。因为伫日俄战争的时候，伊签署这个什么普兹茅斯条约，你看这个领土安那挂一半给日本，哦，这个是条约的取得哦，伊战争安挂一半了。来，所以对这个北方四岛跟库页岛的部分的时候，咱就知道第二次世界大战还没结束的时候，哎，日本所拿到的领土就是这个，整个千岛群岛都是日本的。而且这个华泰，这个华泰就是库页岛，库页岛的南部，这个50度啊，绿色的部分就都是日本的领土。好，这个就是要明条约签的时候，哎，跟主席日本整个领土哈，哎，就是安尼，这个范围。哎，这国际标识就是伫这哈，伫这南千岛群岛的家哈，不南库页岛这条线哈，好，就是这个国际的标识伫这哈。来，你普丁公上，俄罗斯拥有北方四岛的主权，国际文件有记载。我透讲诶，领土的取得一定要什么有条约嘛？哦，你看咱台湾在讲什么普兹茅斯条约啦，还是日俄和亲通老条约，这拢是条约，拢是有写到这个领土的。所以你来领土取得一定要什么条约啦？哦，条约才能摕到领土，哎，这点最重要的哦，一定要有条约才能是领土哦，具体哦才能领土。不过俄罗斯伊讲啥物？国际文件有记载，伊讲讲文件尔呢，表示讲伊有条约。你无条约啊？来，那俄罗斯一届的国际文件有什么文件啊？二战时，苏联依照雅尔达协定，武力攻占北方四岛。来，那话来在写什么文件啊？史达林同意在击败德国90天内加入对日本作战。苏联战胜日本后，将得到控制库页岛南部、千岛群岛以及中国大连、旅顺及铁路作为报酬。我算了，对于这个雅尔达协定的想象的在讲，哎，你若震惊了，想说呢，咱控制对岛，库页岛南部到千岛群岛，哦，这个是一个国际的什么协定？不过咱在讲这个雅尔达协定，伊这人开头宣言就强，伊拢是一个什么战争的时阵的意向书啦、啊。他们开头宣言拢虽然是暂时的意向书，了，因是条约了，是意向书，就讲，哎。以后若正经结束的想法，要做啥物代志，先写伫遮。不过这个物件到法律上的存在，当时有。不过你若正经在写的时阵，在写条约的时候，他可能就会纳入，哦，纳入当时的国际形势的时候。啊，不过当时的国际形势就是，无啊呐，你若看这个开头宣言，开头宣言内底有一条讲啥物？三国绝不为自己独立，也不为扩展领土。表示讲，哎，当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了的时阵，我呐，即几国我联合国是啊，不为自己独立，不扩展领土。表示讲，所有的领土拢啊，可能都无要割出去啊，因为不为领土嘛。好，所以你看这个雅尔达协定的相比是一个什么暂时的意向书吼。来，咱来看第二条。想看苏联也去占据北方四岛跟库页岛，你这个是一般命令第一号，你这一般命令第一号就是相互书签署了的时候，由麦克阿瑟发布的一般命令第一号。来，咱看这个相互文书哈，相互书是五个国的联合国一样的去签署的哈，所以你往看这个相互文书，它也是一个条约。哦，然后相互文书条约上，伊就啥啦？伊就讲啊，哎，日本你。对大对大的军队，你安那解放？你安那放弃你的军队的迄落武器，去靠联盟国？来，咱来看一般命令第一条，伊讲啥物？
在满洲北纬38度以北之朝鲜半岛及固月岛境内之日军高阶司令官及陆海空军及辅助部队应向远东苏军总司官总司令官投降。所以，比起一般命令地要想和苏联会当去舰队岛、北方四岛甲固月岛，就是安那，伊才会当陆军队会当比较着。哦，就是这个一般命令地哈。来，咱再来看。当这个所在伊是苏联的什么军事政府占领的时阵，嘿，苏联若军事政府占领的时候，干咩当地当地人也是，其实袂当的，伊要维持当地的和平的，爱维持当地地区的和平，你袂使甲这个军队里面来当东西。不过，你看呐，俄罗斯呐，你这北方四岛讲军事演习啊，哎，你不能去来控制啊，哎。这占领地，你敢会当人家演习？你破坏生态，搁哪呐？危害当地的居民安全。哎，跟着日本，跟着美国讲啥物？美国欢迎我讲啊，承认日本对北方四岛拥有主权。咱台湾不是惯过吗？就是那个民条约第二条的西，咱看看最近那民条约第二条西讲啥物？假配女人是说来当做有权人哈，来。伊放弃啥物？日本政府放弃啥物？日本放弃对千岛群岛1905年9月5号获得之库页岛部分及邻近各岛屿之所有权利明确与要求。日本政府已经伫这个旧金山人民条约已放弃了，好，咱看看这个旧金山人民条约第二条西，哎，已放弃的时阵，哎，现在伊要讲啥物？美国欢迎人，哈。承认日本对北方四岛拥有主权。来，咱来看拥有主权，这个人是啥物人有主权？是啥物人有主权？这个放弃这个物件，这个是日本，这是啥物人？日本政府呢？啊，天，那个领土的主权者是啥物人？天皇呢？啊，你讲是咧讲啥物人？日本天皇拥有北方四岛的主权呐、啊。所以你家美国讲咧，承认日本对北方四岛拥有主权，如果来，咱来看哈，来，咱来看，哎、欸，有一个物件上个重要了，咱拢知影，咱来读家嘛，读初级班哦，到这第三天，咱拢知讲啊，天皇是拥有主权的，哦，主权权利这样啊，到主权义务都是天皇所有，这个都 over sovereign。好，服务三本的东西啊，拥有所有的主权。来，咱来看，第二条以下是啊呐，是这个库页岛、千岛群岛的部分。来，你来看，西和 B 两个写法看我写啥？西和 B 啊，啊 B 是下对岛、下台湾南平的问题。来，咱看红色的理由啊，日本政府放弃，好 ，Right title and claim， 他们这个第。这个 C， 甲片与男士 ，All right， 开头 claim， 这个有无 ？B 和 C 的相反号相像，相像啊！伊跟后边两套无同的嘛，好、哦，两个拢相像，跟后边两套无同。来，咱看袂当干嘛？日本承认对北方四岛拥有主权。哎，台湾咱有看到两个相当相像。刚才咱讲啥物？美花言人承认。日本对台湾澎湖拥有主权，有无？哎，日本哎，你讲完啦，或者模糊状态哦，伊无要来讲迄个物件，啥物来哦？哦，像你认为有无这状况？哎，你认为嘛？我来讲啊，你在讲台湾道理啊，无啥道理。台湾是有人占领，台湾是有一个军事政府在占领，哎，你不是政府的啥物？就是美国啊！啊，美国咧占领什么人土地？日本天皇的土地啊！日本天皇的土地不是日本的土地，吼、哦！日本天皇的土地，哎、欸，说这样的话，承认日本天皇对北方四岛拥有主权嘛？想要承认日本天皇对台湾澎湖拥有主权，对这开始看，对这开始看，哎、欸，两个想法拢相像。好、哦，两个想法拢相像。哎、啊，你那我，咱有来读这个国际法理，咱有来
民政府咧上课的时阵，当咱看到伊这个新闻的时阵，咱就知影讲安那，伊约咧甲咱讲啥物？台湾人，这个台湾这个土地是日本天皇的土地啊，哦，日本天皇的土地。我后壁甲你讲，这个日本吼，到底是倒一个日本？是日本政府，是大日本帝国政府，还是新日本帝国政府，还是啊？像民主国家这个样啊，这个日本政府是拥有主权的政府。我咱后壁会讲，来，唔要咱讲面头前吼，咱爱先讲啥物？先讲咱台湾民主的代志。咱台湾民主去控告美国，2006年上台来控告美国，好、哦，提告美国政府。咱控告啥物？台湾国际地位与台湾人权保护诉求。哎，咱控告这个，啊，有人讲啊呐，啊，你台湾民主国，你凭啥物控告美国？你凭啥物控告美国？好、哦。你台湾，你这个土地和美国有关系？有啊。有，那是你来民政府上课，你跟怎有关系呢？咱去，这个秘书长都走了有无？是乎中华民国给咱参访有无？吼、哦，五一零事件去参访，啊，然后那给咱也去有无？欢迎给咱审问。咱中华民国的发欢迎就讲啥物？含感谢欢迎讲咱无。军事政府在台湾咧占领呢，中华民国因的官僚就是没有军事政府占领，迄是咱个民政府上个，咱才讲，台湾这个土地是军事政府有人咧占领。普通的台湾人，我咧讲，咱若出去咧讲讲这个台湾管理的时候，当然是美国军事政府占领的。你讲靠餐，你咧讲啥物话得好无？啊，你明仔还没讲？伊就第一个，伊就甲你讲啊，含在含咱这个法官拢相像。你看，咱这个法官哦，含这个检察官，伊是台湾的教育机关，他们属于高等学历的。伊高等学历，伊就无了解这个台湾的问题啊呢。何况咱普通咧读册，才会，好对吧？啊，所以你来咧讲讲，台湾是军事政府占领的，相无人要相信。为什么台湾的咱去碰到美国？倒一个法律啦，倒一个法律会当通过美国。有人讲，就是《和平条约》第二，这个第四条 B， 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的，好，美国国属政府占领台湾啦。然后23条 B 的时候，台湾是，23条 A 上，台湾是美国国属，伫美军合众国是主要占领全国。你看，这两个法律条文会当证明。会当予咱台湾去台湾人去控告美国了，以外还有啥物会当控告？啊，咱来看，咱第二届嘛，伊控告控袂案吼，嘛是相像安尼吼。来，咱是爱咱去控告美国欢迎控告中华民国甲美国。伊这个台湾关系法内底写足清楚的。来，咱先来看这个台湾关系法吼，来。台湾新关系法讲啥物？伊的前言吼，本法乃协助维持西太平洋之和平、安全与稳定，并授权继续维持美国人与台湾人之间的商业、文化及其他的关系，以促进美国外交的政策。来，念好不好？好，维持西太平洋地区的安全与和平。来，咱来看哈。台湾人有这个人权的问题啊，台湾人这个人权的问题，是安怎无要伫台湾的这个中华民国顶端去控告中华民国？为什么？来，咱看这个中华民国敢是一个政府，而且伊敢是一个政府啊，是一个国家？好，咱来看这个台湾关系法内底对这个中华民国伊安那伊的定义是啥物吼？来，咱来看第二条。由于美国总统已终止美国和台湾统治当局，在1979年1月1号前，美国承认其中华民国。来，咱看这个承认的在讲啥物？中华民国开始台湾的统治当局。其实你要注意在看什么意思啊？你看，1979年1月1号以前是啥物？台湾统治当局。不过来1979年1月1号以后嘞？伊就毋是统治当局啊，即中华民国就毋是台湾的统治当局啊咧。
已经不是了哦。啊，所以伊不是台湾同事，当时咱伫中华民国去控告讲，哎、欸，台湾人诶人权的问题够好，其实无好啊，因为不是同事当局。啊，即中华民国当时政府，伊不是同事当局，按讲伊当时一个政府，敢是一个好诶政府，即、這个中华民国。来，咱来看伊当时一个政府哦，是啥个呢？吼。1979年1月1号以前，美国承认其中华民国间的政府关系。来，美国总统已终止中华民国间的政府关系啊。所以中华民国开始结政府，不是呢？已经终止政府关系啊，所以中华民国不是政府呢？美国政府和中华民国政府，它不是对等的哦。已经把这个中华民国这个政府啊，已经啊终止起来了。所以咱讲这台湾关系法第二条啊，判中华民国死刑啊！你不是个国，你不是一个国家，你嘛不是一个政府。甚至吼，你讲你是台湾是流亡政府吼，迄嘛不是呢。伊落尾讲到第十条，台湾机构，伊甲中华民国这个物件变啊一个民间组织尔，民间组织哦，伊不是一个政府，伊嘛不是一个统治当局。哦，我们讲啊，伊虽然咱有讲，即卖目前美国无伊吼，因为你要看这个上面，伊那中华民国咧选举了的时阵，哎、欸，美国总统拢会发号召吼，这个中华民国这个总统嘛，啊，去当选中华民国总统，伊这个是啊一个授权管理的啦，委托啦，委托你管理啊，啊，不过这个蔡英文伊到摕着美国总统的授权管理，无呢？伊是干呐？国务院的这个授权管理尔，伊无这个美国军事政府的授权管理哦。好，无像这个蔡英文。来，咱再来看，所以美国总统已经终止这个中华民国，伊是一个统治当局，含一个政府。所以美国国会认为有必定制定本法。啥个制定本法？因为你无一个政府含统治当局，就在管上这个土地啊呐。他会乱，因为无法律的规定啊，无法律啊。啊，咱来看这台湾关系法，这个法律是啥物人定的？美国总统和美国国会，美国总统和美国国会所定的这个台湾关系法，所以咱这个台湾关系法是啥物？属于美国的国内法啊，美国国内法，还是咱台湾的占领法？哦，台湾占领法，所以你看到这个台湾关系法上，你卖到台湾美国困难来对。因为中华民国伊伫第二条上头前，第二条伊就甲你判死刑啊，就是讲中华民国已经毋是一个统治当局，哈，毋是一个政府啊。好，来，咱再来看一下吼。法律的适用于国际协定第四条。来，咱来看第四条讲啥物？缺乏外交关系或承认，将不影响美国法律对台湾的适用。美国法律将继续对台湾适用。就像1979年1月1号以前美国法律对台湾适用的情形一样，上面就是美国法律，就是美国宪法啦。美国最高法律是什么？宪法嘛。我说你们这个第四条 A 条面的在讲什么？美国宪法对台湾适用。美国宪法对台湾适用，变成讲啊，那台湾是什么？所谓的美国的什么海外威尔逊的领土。所以呢，美国的宪法就当在咱家适用。好，美国宪法对台湾可以适用。来，咱来看啊，当美国宪法及其外国政府或类似实体或与之有关系时，这些事项应包括台湾在内，而且这些法律应对台湾适用。哦，所以美国法律对于什么？你内底你若条文内底你若写有台湾在内，虽然你是外国人，哦，台湾是美国军事政府占领，还要天皇的土地，所以你美国的这个台湾关系法上的相当是属于什么外国啦，外国的领地，他们什么外国的政府，哦，不过你有写伫这个什么内底有写台湾的市长啊，这些美国法律都是对台湾适用。就是讲，你若物件出去，
哦，上面华丽的文件春节写嘛，是别人讲上面写，哎，顶完哦写台湾的问题，有写台湾这种理由，美国伊安那，他就可以给你干涉了，因为安那，伫这台湾关系法内底第四条的啥物事讲准对吼，美国法律、美国宪法啊，会当安那，包括台湾在内，来，咱过来看吼。第四条第四项哈，当适用美国法律需依据遵照台湾现行或旧有法律，则台湾人民所适用的法律应被依据遵照。第三项啊，适用美国宪法需依据遵照台湾现行，台湾现行的法律是什么？中华民国的宪法，中华民国的法律，伊无要甲你讲较清楚。啊，毋过咱即摆现行，咱即摆咧用的就是什么？中华民国的法律或旧有法律，中华民国的法律是安尼，管你在公吼咧管你遮个所在吼，会一个法律。按讲来，搁是旧有法律嘞。咱搁到台湾人的国籍是啥物人给咱的？日本天皇给咱的嘛。所以大日本帝国宪法对台湾本土台湾人是有那适用的哦，因为咱是安尼正经叫我们暂时安尼，把这个安尼国籍安尼暂时啥物？悬置名啊！好，按个咱荷兰的法律的迄个台湾人民的上面本土台湾人民的国籍的，诶，法律荷兰的上面民治宪法。所以虽然咱是讲是用悬置哦，个啦，这个旧的法律就是这个民治宪法不抵的，有民治宪法不利哦，安那毁灭了哈。则台湾人民适用的法律应被具遵照。来，咱个看第七条，上个重要。台湾依据美国法律，在美国法院中起诉或应讯的能力，不应由欠缺外交关系或承认而被消除、剥夺、修改、拒绝或影响。我说你好，你这个第七条，咱个写足清楚啊。台湾依据美国宪法，在美国法院中起诉或应讯的能力，所以咱为了这点，咱个当然。去控告美国，咱为着咱的人权，有无？本土人啊，人权，咱啊，去控告美国，哎、欸，你不好解决台湾的人权，处理本土台湾人处理，哎、欸，谁来提中国美国的护照？好，你看到外国哪里犯罪是怎啊啦？哎、欸，大家看到你中国美国护照犯罪的人拢送咧哪？送中国的，好啊，不过中国台湾有关系。无关系啊，啊，咱就是摕迄个绿牌护照啊，是毋是对咱本土台湾的迄个人权有威胁？欸，所以咱去控告美国。我要爱有一个国际正常化。那最近咱有民调，你中华民国你也无签啊？好，为什么咱台湾爱摕你中华民国的护照？你主要占领全国是美国啊？欸，前几日无这个。顶两三单吼，无秘书长有提这个啥物台湾的旅行证件有无？哎、欸，顶款有写啊，要求他们台湾的旅行证件做起来拢是肖像的，哦，拢是肖像。啊，不过要求也是挨的吼，也是大，不过台湾的也是领土嘛，领土的部分，所以咱是安那，日本美国占了日本天皇的领土，哦，啊，所以美国发啦发这个台湾旅行证好了。啊，中虽唔知发生什么代志，然后落尾啊，哎，模糊政策怎啊，哎，规期拢怎样用中华民国的这个护照？好、哦，这嘛是一种什么？美国嘛，要暂缓处理台湾问题吼，啊，不过唔知讲啊，一拖七十几天，拖到搞到尾，你若总无要继续处理的时阵吼，我咧讲愈来愈歹处理吼。哎，所以咧，对这开始看的时阵，就知讲。台湾关系法的第四条第七，哎、欸，美国宪法给咱台湾人呐，有权利啊呐，去控告啊呐，美国和中华民国，哎、欸，台湾人权的问题，台湾人人权的问题。来，咱来看这个旧金山民条约。旧金山民条约内底有讲到啥物？讲到这个日本政府，讲到这个 Japan， 好，讲到这个 Japan。这个脚片哈是到底是什么款的身份？是民主国家的这个脚片，哦，这个日本，还是君主立宪下卡的这个
日本，啊是新的，即卖新的日本政府即个用改变宪法的日本，哦，咱来看即个问题吼，来，咱来看即个君主立宪，为此为世袭传统方式，例如英国、日本、瑞典都是吼象征性的元首的君主立宪国，另外有些国家君主拥有实政的实权。如沙烏地阿伯，哦，真的是君主立宪。然后来看这个共和立宪，指国家元首经一定的程序由人民选举产生，同时也有任期的限制。例如美国、法国，世界上大多数的国家都采实体制。对，这开始看的时候，你就知道说什么？这个君主立宪，表示说这个土地都是怎样？天皇的。拢是皇帝，啊，不过皇帝伊是干啥物象征性的，啊，象征性的啥？啊，伊的权力啦，伊的委托下骹的政府权，吼，委托下骹的政府权。啊，含这个共和立宪有啥无同？共和立宪就是，哎，人民伊把伊的权力交出来，吼，这个政府，然后这个政府伊该怎啊选一个啦，领导者或者总统，伊啊呐，甲维持整个领土的主权。哦，这个是啥呢？总统这个政府代表所有的主权呐、啊，领土的主权。那么嘞，你若君主立宪，想这个领土的主权是啥物啦？是皇帝。哦，君主立宪这个领土的主权是皇帝。所以两个这个两个对这个领土的概念哦，都较无同吼。来，咱再来看一下吼，那发现天皇伊的权力底等吼，有第一条、第四条到十三条。来，咱来看。日本天皇千秋万世是日本帝国实质领袖，是日本主权的象征拥有者。天皇代表日本的主权，哦，就是日本的所有的 sovereignty 哈。而日本主权以天皇为象征，天皇有权力宣战、告和及签订条约。来，那的话，这个君主立宪的时候，哎，上面哪有宣战的权力？天皇有无？伊嘛签署条约。好，还能签署领土的条约的权利。啊，那政府嘞，那准是共和制度诶。哎，总统伊的总统伊的领土的主权啊。好，这样就变成你那准是普通的民主国家的是总统和权力宣战及过河及签订条约。好，这个是总统，这个是民主国家。啊，不然你帝制的像哎，这个主权者伊的是啥物啦？就是天皇的开始吼，所以天皇和总统吼，这个分别吼，有稍微无同吼。啊，所以呢，咱伫这个旧金山和平条约，伫这个旧金山和平条约顶边有讲着吼，这个旧金山和平条约顶边讲，我来看吼，啊，伫这个旧金山和平条约顶边讲着啥物？来，联盟国承认日本。与其临海之日本国民之完全主权，来，有这个日本人啊，政府官啊，有这个日本的临海及领土有主权。来，咱来看这吼，咱来看日本的政治吼，伊是一个二元制的政治吼。来，咱来先来看这个，伫这个明治维新以前吼，咱来看，日本天皇代表的是日本的国体。哦，伊就是朝廷，然后伊信托这个幕府，哦，信托这个幕府，哎，这个幕府安怎产生的？整个日本国吼，整个日本国拢总差不多有，会当讲呐，有1000多个国家啦。较早这个幕府的时阵，啊，毋过呐，出现一个像德川家康这种人，也是织田信长，也是丰臣秀吉啊，他们有野心呐，把整个大日本。诶，领土啊，那个这些将军拢什么，拢来统一起来。啊，即马统一起来了的时候，伊就去报告天皇讲，诶，我用甲所有日本的领土，这些啊，这些将军啊，这些城主拢啊，拢甲统一啊。啊，统一了的时候，诶，你好规矩吼，你日本天皇吼，我管这些人就对啊，我管你日本的领土，诶，日本天皇讲好。然后伊就安那写诏书，哎，我封你做大将军。哎，所谓的大将军，就是即卖这个所下。哦，啊，这个、大将军，伊说呐，所组成的这个政府，伊的名叫啥物？就是幕府啦。
哦，这就是咧正题。不过因为这个维新以后个，依照大日本帝国宪法来，咱要来看，大日本帝国天皇的国体无变，国体无变。唔过呢，伊的这个幕府，伊变做啥物？管理人民的政府，伊就变做一个政府啊。哦，较早咱是讲这个幕府嘛，哦，这个政体是幕府。唔过即摆这个政体是啥物？就是政府嘛，哦，就是政府。所以整个哈、哦，整个大日本帝国的组成就是啥物？天皇、日本国的首相、贵族院、甲众议院，哦，这几个啦，这会组成大日本帝国政府。哦，这就是所谓的那种这个啥物？大日本帝国的一个结构吼。来，咱再来看，哦，咱再来看这个旧金山和平条约。来，旧金山和平条约内容写着啥物？日本人所组成的这个政府，和人民所组成的哈，日本承认这个日本与其领海之日本国民是完全主权，哦，全嘿 Japanese people 哈，日本人哈，来，咱来看这个日本到底是什么样的身份哈？来，第二条哈，这个、日本以放弃 all right 该怎么可能哈？土蕃摩萨人 Pentodis 哈。这个、日本到底是这个大日本帝国政府，还是这个新日本帝国政府，还是这个天皇？吼、哦，咱对这个字面上咱看袂出来，唔得咱来个解释吼、哦。来，咱来看，咱看这个新的日本政府哈，伊是啥物啊？1946年由盟军施压大日本帝国众议院通过，大日本日本国会。日本国议会通过、哦、日本国宪法草案，经贵族院这个贵族院的帝国议会通过，呈送大日本天皇，由大日本天皇颁布日本国宪法、哦、所以啊，大日本帝国天皇、日本国政府两者分离，大日本帝国从大日本帝国政府从此分离、哦、日本国。含这个日本国分国，哦，这个是天皇啊，和日本的国民啊，变成一个什么新的日本？哦，你这个招数就管了哈。变成含原本的这个啊，这日本的这个帝国的政府是无同的哦，对不？以这个宪法过来哈、哦，天皇颁布这个宪法好不好？好、哦，帝国宪法的成立个时代，这个啊。你原本我下骹这个呐，这个日本帝国的政府呐分离，就是呐帝国日本帝国以后呐，下骹无这个帝国政府啊，伊把这个帝国政府分离出了一个像新的什么，一个日本国。好，所以这个新的哦，这个1946年这个啊，这个盟军施压这个日本国，就是咱就是那个明朝的这个日本国啊。这就是宪法改过，然后天皇啊同意，予伊分离一个新的日本国吼。咱两个来看一下哈。大日本帝国议会由众议院和贵族院组成，众议院议员由日本臣民中选出，贵族院议员则由不经选举的皇族、华族啊热任议员。天皇啊，这就是天皇人马哈。构成哈、啊，贵族院多数议员是终身任期，两院权限对等，众院拥有预算先议权。1890年11月29号，第一届众议院贵族院开议。1947年3月31号，第92届大日本帝国众议院解散。哦，比较有众议院解散好了哈。贵族院停会，表示讲啥物？整个大日本帝国的政府是安那？这个功能是怎啊？暂时悬置起来，好，因为啊，众议院解散，贵族院停会。其中，大日本帝国宪法第7条，天皇召开帝国会议，命其开会、闭会、停会及众议院解散。现在，大日本帝国是属于停会状态。好，那这边大日本帝国的政府是停会的哦，是已经没有什么无一个功能了哈。大日本帝国政府的运作状况是日本天皇
谕令下休息，暂时停止运作。大日本帝国政府等于贵族院加众议院。战后大日本帝国与日本国从此与天皇诏书律法分离。哦，所以这个大日本帝国政府，啊，这么这个日本国是安那是分开的。哦，是因为这个宪法吼颁布的时候是分开，所以即摆即个写即个和平条约，即个安那，即个日本含即个大日本帝国是不一样的国家啦，是无同国家，一个是帝国，然后一个是新的日本国，吼，这是无同的国家吼。来，咱来看日本国的宪法吼，天皇是日本国的象征，是日本国民整体的象征地位、主权的所在，哦。全体日本国的意志为依据，所以伫这个新的日本国的时阵，这个天皇是啥物？敢那一个象征的，敢那一个象征的啊。来，咱来看这个日本国，日本国的和平条约哈，日本国和平条约公关系哈文书。来，日本国的和平条约由日本国裕仁天皇公布。大日本帝国于1946年大日本帝国天皇实施日本国宪法之后，大日本帝国的天皇宣布贵族院和天皇的贵族停会，众议院解散，大日本国与日本国分离。好，所以这个日本国安那已经不是什么，不是这个大日本帝国啊，这个日本国已经不是这个大日本帝国。所以咱即摆日本天皇有两个身份啦，一个就是啥物人？大日本帝国的天皇，啊，一个即日本国的天皇，日本国的天皇，会当讲啥物？即即摆即个日本国就是啊大日本帝国的邦联，即摆咱即个日本国就是大日本帝国的邦联吼，是一个邦联状态啦吼。所以咱看即最新的和平条约已签署吼，1952年4月28号生效吼。来，日本国为代表，哦，这不是大日本帝国的政府啊，这个吉田茂的是日本国为总理，哦，石田友人后补为总理哈，哦，这个是什么？日本国为代表，所以强这个就是那民调位置上面讲，是新的日本国为代表啊，已经不是他家这个大日本帝国啊，哈，我头下有这个文书给咱看哈，哦，所以大日本帝国宪法和日本国宪法对答无共哈。那话大日本帝国宪法，大日本帝国由万世一信之天皇之统治哈，哦统治哎，来那的话，这个新的日本国诶、天皇什么？日本国的象征，即拥有实权啊，一个什么？一个是象征名，哦，啊这个象征啊，因为伊家己啊呐分离啊嘛，伊家己的日本国啊呐四块大岛，然后这个新的日本政府一块，哦。哎，所以原来你这个日本国的宪法来对这个天皇，你没有消失，一些人都消失哈，一些人更低的哈，一些人更低的。所以来看这个第二次世界大战的这个降伏文书，来来看降伏文书是上面人签的哈，从官回代表上面，大日本天皇与日本国的政府，好、哦，美津美治郎代表上面，大日本帝国大本营，好、哦。来，盟军主要占领全国，啊、嗯，道格拉斯主要领导者道格拉斯麦格拉瑟主要占领全国是美国哈、哦，这是美国代表。所以面方家哈，人家投降是啥物啊？是大日本帝国天皇与投降，好、哦，这是大日本帝国投降，跟野派日本的政府，日本的政府，哎，这样，他们了1946年那个新的日本。政府是阁无共个吼，来，所以咱对遮即个图吼，咱来看，又讲到即个进步的问题吼，咱会感觉较混乱吼，所以咱用即张图来做一个总，一个迄落一个总结吼。来，咱来看，即个大日本帝国的天皇伊啊，有能力组成帝国议会吼，咱头有讲过吼，就是因为即个。众议院他们这个贵族院所组成的家哈，来，咱先来看这个大日本国的国民哈，本地这个日本国的人拢是啥物？拢是国民呀，他们不是臣民哦。伊啥物时阵才变成臣民？
1890年11月29号，君主立宪明治宪法实施于大日本帝国的领土丁管的时章。哎，大日本帝国的国民，他在这上面，大日本帝国的臣民。所以咱对这看的时候，咱就知讲，哎，原本的国民，伊经过宪法实施的时，伊变做啥物？臣民。台湾也是哦，台湾你下关条例是啥物无？第五条讲啦，视为臣民有无？好、哦，第五条讲把你视为臣民。咱就搁是安尼看开，就是臣民尔，是日本国民尔啦。唔过咱嘛是经过这个明治宪法实施。好、哦，咱从1945年4月1号明治宪法实施哦，台湾成为日本天皇神圣不可分割领土一项，所以咱台湾人民开始变成啥物？大日帝国的臣民。那是因为宪法的实施，才变成臣民。好、哦，宪法实施臣民。来，咱来看哦，这个韩国哦，日韩合并条约1910年8月12号，韩国嘛是相像哦。唔跟韩国嘛，跟台湾较无同哦。也是啊，皇帝他韩国他原本有他的皇帝啊，唔跟皇帝啊，伊啊那三本地的主权地的，唔跟伊讲啥物，伊讲伊的管理权到日本天皇去管，哦，到日本天皇去管。所以伊这个啥物，1945年4月1号，伊那实施明治宪法，所以韩国人伊嘛是变做啥物，大日本帝国的臣民。哦，因为它有合并条款，合并条款哈、哦，来，所以在组成上面，组成大日本帝国政府，含贵族院加哈，含组成这个帝国议会，所以在这边在上面大日本帝国政府。不过经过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后，这个日本哦以按了正白嘛，用原子弹以正白，哎，主要占领全国美利坚合众国为总统哦，发布一般命令第一号。来，咱先来看日本这个方面吼，麦克阿瑟修改明治宪法，变成和平宪法，就我头先讲的吼，1946年3月31号，伊修改宪法有无？变成和平宪法。哎，伊变成和平宪法，相含原本的这个大日本帝国的明治宪法有啥相？无同呢。所以啊，和平宪法了的时候，伊变作当然一个新的日本国的政府啦。所以他变成什么？日本国民。所以咱即摆讲日本人也在按日本国民嘛，伊毋是臣民啊，因为伊无经过这个宪法。咱对对咱开始看呢，咱去参加这个天皇的有无？每一当12月23号，伊把天皇祭拜了。啊，祭拜的，哎、欸，毋是祭拜，伊啊庆祝伊的生日的时阵，哎、欸，咱个什么赵义靖国神社祭拜这个。台湾叫英灵，那是臣民嘛，所以咱来当招阴内殿，好，咱来当招阴内殿，咱来搁里来对有无？新竹白鸭来坐一阵有无？吼，哎，有人去拜日本的靖国神庙，有没有去？那刚刚一个尔吼，为了咱去吼，咱和日本国民无共，日本即卖国民伊敢若伫外口行咧。除了他们的议员呐、啊，因的国外来当入面名吼，出来你啊日本人呢，普通国民啊呐，拢伫外店。啊，不过咱的臣民吼，咱台湾民政府是日本的臣民嘛，所以咱来当伊的内店，食好食一点。啊，后壁个呐，天杯了日本的清酒，咱来敬酒吼，好、哦，咱有机会上咱来当去体验吼、哦。所以。这个日本，这个经过改宪法了后，这个新的日本就变什么？日本国民啊！来，咱来看咱台湾这个部分吼，蒋介石集团代替占领啊，按规样来给咱篡改咱的国籍啊。但国籍原本是被悬置的，是无国籍状态的人，对。不过咱是什么中华民国的国民，咱是国籍悬置，但是本来就是无国籍的人，对。唔过咱出去，咱绝对无可能去摕中华民国的护照嘛，因为咱毋是伊的国民，咱叫咱去去摕伊的护照嘛。哦，所以咱本土台湾人是无国籍，唔过咱啊，为着咱无爱做中国人，咱去控告美国，讲我啥爱去摕中华民国的护照。来，美国爱处理嘛，哦，美国总统要处理啊，处理了有啥嘛？哎、欸，这大日本帝国天皇你来啦，走出来讲啊。
你即摆吼，这个大正帝国天皇伊是安那？伊这个就是那和平条约伊是用技术性的，哦，这个天皇安那闭嘴啦，袂当讲话。啊，唔多最近哦，伫去年的3月28号，日本天皇召来云南国党，召来云南国党，即个官员讲，台湾的位置伫倒啊？啊，云南国党的官员讲，你对只看啊吼，你来咱看到咱台湾，啊，天皇讲吼，我来咱看到台湾，我心我就足欢喜。第二次世界大战了后，上日本天皇是绝口不提台湾人，绝对你无，你伫日本的口中，你绝对袂听讲台湾这两字。啊，不过伫去年3月28号的时候，日本天皇竟然讲台湾伫倒个，好，台湾伫倒个，表示讲啥物？那个控告美国的时候，美国有要处理，所以天皇一定让他第一手得到消息。所以，感觉讲，虽然我伫我这一任内吼，台湾的问题无怎啊解决，唔多啦，我会当啦，予我下一个天皇啦，下一任去继承我的天皇啦，去处理台湾的问题。吼，这就是咱去控制美国的，怎样啦，一个成效。所以，大日本帝国伊人天皇啦讲话时，你台湾人你就是啥物，我的臣民。台湾民进党要执政的，想一定爱当地的人民诶组成政府嘛。啊，所以当地的人民组成政府，要管理天皇的领土的西藏，当地的人民的国籍一定爱啥物？大日本帝国天皇的臣民。所以咱爱变成些臣民的时候，那个会当啦。美国个会当啦，直接承认讲，我就是授权给你。不过咱即摆这是啥物？无国籍呢？我说咱以前去控告美国的时候，第二届咱去控告美国的是讲啥物？中华民国是我的国籍，啊，我的国家的名称的时候，啊呐，你美国爱护我啦，爱承认讲我原本就是天皇的臣民。啊，对美国伊个有技术性的讲啥物？迄个国家吼，都无来参加这个控诉啦。啊，你的国籍，啊，迄个国家甲你承认你个国籍，啊，迄个国家就是啥物？大日本帝国的天皇，大日本帝国，啊，所以咱爱啊，当美国家己去解决这个二战的问题了，想咱台湾民政府的臣民，咱就无限啦。啊，无限的时候，咱就是安那正式合法。我刚刚也讲咱即卖阁是啥物状态，这个民政府，所以整个咱就知讲这个结构吼。哎呦，这个有人讲啥物？咱本土台湾人竟然无国籍无？咱看咱去摕即摆新的日本国的政府的国籍，敢袂当？袂当啊，啥个袂当？因为就是那民条约有限定无？新的日本国的政府袂当啊，管理台湾啊，因为日本国已经放弃台湾的管理权。哦，所以咱袂当去摕日本的国籍。好、哦，这是就那民条约第二条。啊，这个朝鲜呢？因为《军人民条约》第二条 A 有这个朝鲜独立，和朝鲜独立的相关的公案啦，日本政府也来收回这个 title， 不，已经放弃这个 title， 哈 ，title claim 哈 ，title right claim 哈，所以这个朝鲜诶，朝鲜伊怎啊啦，直接独立，伊变成朝鲜，变成韩国哈，所以伊的人民变成了朝鲜国民，好，这个是安尼哈，来，咱来看一下吼，咱伫这个。相互书记馆拢聊到底讲日本帝国大本营有无？啊，这是啥物单位？这就是日本帝国的军事政府啦。大本营就是因的军事政府啦。啊，因军事政府较早伫中国捌做两个国家有无？伫中国做两个国家，一个啥物？满洲国，啊，一个中华民国。好、哦，一个满洲国、中华民国。啊，即摆即个就是两个先合并起来看，安尼先放伫联合国。以后哈，他搁处理这个问题。啊，不过美国即摆嘛是咧处理啊，哈。美国嘛，就是阮后壁有用的，先稍微讲一下哈。来，咱来看信托代理架构。咱看到这天皇有无？天皇伊个呐，伊个伊个权力呐，交予日本政府去管。好，这就是种啥物信托代理。啊，这个信托代理不是讲到天皇去变作象征的象征的。这就怎啊怎废掉呢？这物件搁伫个吼。咱先来看台湾上较早的信托代理，
台湾其实足早就有信托代理啦，咱对待台资团，就是对荷兰来占咱台湾的时阵，荷兰来占咱台湾的时阵，哦，伫这个知识的部分，伊叫啥物人？荷兰的东印度公司啊，去占咱台湾的南部，伫咱遮做贸易。这个、东印度公司吼、哦，有啥物权利？这个、东印度公司嘛是荷兰的国王哦。哦，伊嘛是安那，权力下放，信托吼、哦，这个东印度公司，可以让代表荷兰的国王，伫外国安那可能签条约，变那可能证金，还能做生意，还能做贸易。哦，所以这个东印度公司吼、哦，伊是安那，会当讲啥物？荷兰的会安那第二个政府啦，海外的第二个政府，啊，伊的功能吼、哦，他们。本土的这个政府设想，啊，为什么会当设想？就是荷兰伊啊，伊国王啊，把这个权力啊托管，哦，托管哦，这个和东印度公司，哦，所以东印度公司也想伊台湾这个啊，会当做一寡和咱台湾人做生意，哦，甚至哦，这个、东印度公司你若拢在和人做生意的时候，啊，无钱要怎么办？没有钱币怎么办？以物易物啊，讲拿以物易物，感觉无分别呢。哎，伊会当做啥物？钱币呢？伊当家己铸造迄个钱币哦，吼、哦。啊，你看，即、这个东印度公司啊，含 AID 哪有相像？伊拢相像啥物？民间组织啊。哎，即民间组织嘛是安那？即、这个国王吼、哦，即个啊，政府的有权者啊，那托管吼、哦，信托给伊的一个权利啊。哦来，所以咱来看，这个信托权利啊，来，大日本帝国的天皇伊原来有 full sovereignty， 他有整个完全的主权哦，哦 ，full sovereignty， 对，完整的权利和责任哦，完整的权利和责任。你看伊的物件足大哦，所以伊当一寡啥物部分的主权的 full right 哈、哦，到这个信托这个大日本帝国政府哈、哦，大日本帝国政府。来，大日本帝国政府伊摕着啥物 ？Right, title, and claim 哈，这个是 full right， 这个是啥物？管辖权啊，哦，管辖权。所以日本国哈，大日本天皇伊安那把这个管辖权伊安那为信托给日本政府，好记哦。啊，然后这个、天皇跟你有什么主权的义务？就是安那 obligation 哈，主权的义务。所以当这个。大日本帝国吼，伊俘虏三分之一，一部分哦，即、这个日本政府去管的上，哎，日本天皇佫保有啥物义务吼，佮、哦、有即个主权的义务伫个吼。所以咱对即个台湾的部分，咱会咱来看哦。咱的第一任的总统吼，到第十八任的总统是日本天皇指派的。毋过到第十九任吼，再抓四月一号到1945年啦。四月要想哎，天皇把台湾啊信托给日本政府啊，那么变成啊大日本帝国的臣民的想哎，信托给日本政府的想哎，台湾变成啊这个总统有啥物日本内阁指派啊，哦，这个是种信托哈，是种信托。来，咱来看哈，所以咱来看哦，这个日本政府我头有讲过哦，这个是新日本帝国哎，新日本政府啊哈，不是迄、那个。新日本国的政府不是这个旧的大日本帝国的政府哈，这个、新日本国的政府也来放弃台湾啦哈，伊放弃台湾，含澎湖伊所有权利，啊，这物件啥物人配？伊放弃这个权利哦，啊，有人讲哎，啊，日本政府都放弃啊嘛，哎，放弃台湾，够有人管，够有人来？日本政府放弃啊，台湾够有人来？哎，咱来台湾民众，咱知影讲台湾有人来啊？日本天皇的，啊，毋过若伫外口的，才会台独的。你讲啥物？啊，我赞啊！日本放弃啊，台湾啊，独立。好、哦，日本国放弃，啊，台湾独立，咁是安尼。啊，即、這个咱头看即个日本含咧大日本帝国天皇够同款。下关和条约是啥物人签的？大日本帝国大皇帝签的，啊，这个日本是啥物？用修改宪法，这个日本国呢，所以是安那，他奉行这个管理权的，
我讲，伊若像即个日本嘛吼，伊若像有迄个权力的时阵吼，有迄个领土权的时阵，伊才会讲，伊会讲啥物？伊会直接讲啥物？放弃即个萨摩尼啊！萨摩尼就是头我咧讲即个话，即个萨摩尼啊，主权，伊袂讲干放弃即个啥物 ，full right 啊，即个管辖权。啊，因为就是啊，我头我讲即个信托，所以即个日本政府伊配的啥物是干哪？当然，这个信托权嘛，信托的这个管理权嘛，来，我来看看，我够赞的呢。日本政府，日本已经政府放弃啊，啊，所以台湾人捡到台湾人咱道理。你若看字面上安尼甲看吼，你若甲看第一条、第二条安尼尔吼，看起来真正是安尼呢。哦，日本政府放弃台湾无人来，够人来。我咧讲，101饭店够人来。啊，遐尼大景都有人来，啊台湾的，干咩无人来？好对无？一定有人来的嘛。啊，啥物人？来，唔过咱即台东的后生无看下骹嘛。即政府，即个本政府放弃啊，啊啥物人？你摕到即个管辖权？人特别有讲的，第四条 V 讲啥物？日本承认前述第二条、第三条。美国军事政府对日本与日本国民财产处分有效权。日本政府与放弃这个管理权了，啥物人退？美国军事政府退啊。第四条，美就写啊足清楚啊。好，唔是讲日本政府放弃，想爱台湾够好，然后变做无人了，我变台湾变独立。吼，拢提这个物件出来甲咱吼，啊，有个人真正听伊咧讲的，真正信信信哦，像迄个什么。八点档的那个什么震惊什么，哦震惊那个节目个哈，伊在咧讲这个问题哈。日本放弃了后，是讲美国军事政府已经接地哈。来，咱来看哈，第三条又特别讲哦，主要占领全国什么人？美利坚合众国。我说美国是啥人？占领台湾的一个，就是讲日本天皇伊。日本政府放弃这个管辖权的时候，什么人给了这个托管权？美国啊，美国给了这个托管权。唔只罗贝写对了《台湾关系法》，哦，罗贝开始写《台湾关系法》，这个也占领法。来，咱再来看一下吼。啊，第三条特别有无同的哦。第三条吼，特别有讲这个琉球群岛一样啊，佮搞联合国信托。所以第三条，这琉球伊是两个。单位去管理，第一个方单位就是啥物？美国军事政府。第二个呢，就是联合国。哦，所以琉球群岛台湾生活无同，就是啥啦？有两个物件去管理吼，加即个联合国去管理吼。所以即个信托代理架构就是啥啦？你当军事政府占领了后的时阵，当地的人民啊，依据国际战争法成立民政府。台湾民政府是美国军事政府成立的，是战争法成立的，啊，战争法成立的嘛。好，那是美国军事政府成立的哦，那是战争法依据战争法向咱成立民政府哦。然后美国军事政府伊敢搞啥物？搞这管理权啊，人民的管理权交当地的民政府啊。啊，然后当地的民政府向，然后佫经过总统的承认。美国国会承认了啦，已经台湾政府的变成上面台湾政府的变成一个正式政府，所以咱这个国家人民哈，咱就是目前就是依据战争法人民所组成的政府，所以咱目前咱是上面一个民间团体啊，民间团体的组织啊，所以咱伫这个美国的时候，人拢甲咱讲咱是上面一个教育团体。教育宣导团体的表示讲啦，当民政府成立的时阵，咱来甲人民讲啥物？你原本你的身份定位是啥物？哦，所以咱即摆是一个啥物？教育的宣导的团体，咱是一个民间的组织。不过有一天的时候，日本天皇拿起来的时候，予咱臣民的身份的时候，美国国会和美国宪法、美国总统伊就承认的时候，咱就变成一个啥物？正式的政府，吼、哦，咱就变作一个正式政府。啊，咱即摆咱来讲的时候，咱就是一个啥物？
民间团体不过咱是一个政府，咱是一群人民所组成的政府。不过咱目前即摆是啥物？是某人民的组织，哦，人民的组织。这吼足深奥吼，足深奥，对吼，大家一定拢爱知影吼。哦，所以廖翔签署条约、完成协定的时阵，这个信托代理架构的时阵，应该到咱正式政府。哦，把这个管理权到咱正式政府上，哎，你的结局就是军事战了。哎，像咱个台湾，哎，台湾是要做啥物？大部分可能是变成大日本帝国的邦联啊，好，含日本国也是啥物？甚至兄弟国呢？吼，有咱个吕浪斯吼，和平条约顶面写了吕浪斯无？吕浪斯就讲，你有一天会回到那个主权者的手上，哦，那个吕浪斯，咱看那个琉球群岛嘛，写吕浪斯，哎，落尾就是安那，引起日本天皇，哦，日本天皇政府啊，无日本天皇的手中，然后日本天皇才把这个琉球群岛啦，到即摆新的日本政府去管，哦，啊，咱台湾可能安那，未去哦新的日本政府管，咱直接变成啥物？变成咱个大日本帝国的邦联，含日本国是安那兄弟国吼，就变成像这个什么英国，哦，英国对加拿大啊，是澳大利亚安尼吼，是一种什么邦联制，哦，帝国几乎拢是邦联制吼。所以蒋介石讲什么？台湾是托管的书信哈，国史馆有提到哈，所以咱台湾是什么托管哈，伊个托管地啊。委托地，来，咱来看哦。即个咱五二年的像迄个起诉书的管吼，有写一个部分吼。辩护人哈陈俊龙律师说，对于不争的不争执事项哦，第三项所载，美国授权等于应更正为依战争法之规定。伊在咧看啦，咱台湾政府敢是美国授权？不是呢，我头有讲过，咱台湾这个是安那依战争法成立的。我说那是依战争法成立，那不是美国授权。那是哪种美国授权的时阵哦？我咧讲，你台湾美国根本就无得安那，甲咱用啊。因咱即马是讲那依战争法成立，哦，底下变成一个啥物推广的一个啥物教育组织的这个政府，哦，所以那是依战争法规定哦。来，咱来讲这个，落尾咱来用红承认的时阵变哪啦？来，咱来看这个，这是台湾政府的证书哈。伫这个华盛顿 DC 哥伦比亚地特区哈，所申请的一个台湾民政府的基金会的文件哈。来，咱来看，咱这基金会是伫对头迄个哪啦？提一个执照，伫哥伦比亚特区，哦，提一个吼，啊，咱是啥物？非营利法嘛，哦，咱有咱是政府组织，所以咱是非营利法的嘛，哦，虽然咱是基金会，啊，谁来个？咱来个用这种台湾民政府的基金会，咱去控告美国，啊，敢是爱请律师，啊，请律师为什么？啊，咱来钱安尼办？经过这个基金会。美国的基金会，然后咱去报这个律师，还是咱咱来去请这个美国公安公司个 GBC， 哎，咱嘛是爱经过啥物？台湾民政府的基金会，啊，咱把钱过去，想讲咱讲回哦，这个 GBC， 哦，这是一种管道嘛。你袂使钱吼，直接你着安那提起哦，律师也是提哦，这个 GBC， 安尼变作啥物？洗钱嘞。所以咱来经过啥物？这个基金会。伊的法律特区吼，说安那，说有没这个，你这个特权特区安那，说核准的一个啥物，基金会吼，开那安那做这种汇款的动作吼，也是安那，以后若种美国要对台湾重建的时阵，哎，美国国会若挂钱出来安那，哎，那是爱经过啥物，台湾民政府的基金会。哦，就是这样。哎，咱来看，这有一个重点哦。所以，台湾民政府的基金会注册文件是对对的，对的。哥伦比亚特区，对上面非立法的。
来，那你看台湾关系法啊，这个在台协会哈，这个在台协会是啊，来讲，伊个在台协会嘛是一个托管的公司啊，一个美国的商品，类似这种公关公司学校，啊嘛是一个公关公司，所以美国总统也是美国政美国国会，伊若要经过什么法案的时阵，伫台湾要安怎实行，拢爱经过这个什么 AIT 啊。好，然后经过这个 AIT， 但是话这个 AIT 也组成哈，美国在台协会有了哈，是一个依据哥伦比亚特区法律而成立的非立法人哈。美国在台协会，哥伦比亚特区法律成立的非立法人。那你广告对答没收起来？哥伦比亚特区非立法人，难道那么民进部呢？哥伦比亚特区非立法人，是不是拢写啥？好，来，咱来看一下写啥哈。总统所指示成立继承上诉协会的非政府机构，总统所指示成立，啊，会当继承上诉的非政府机构，啊，我们讲咱台湾的政府，是毋？那台湾政府是安尼啊，好，我头讲的咱是啥物？目前咱是民间组织嘛，咱是非政府机构，所以咱是一个啥物？非营利法人，好，有无？哥伦比亚特区非营利法人，好，咱台湾民政府，好，对吧？继承上诉的非政府机构，所以咱若准美国总统伊娘啊，若甲你承认的时阵呢？咱就变成什么？这个西部就不一样，就变成什么？台湾政府啊！好，等台湾政府，咱就直接啊取代什么 ？AIT 啊！哎，你看哦，所以咱这个文件的时阵的重要性，对，以后咱就是变啊取代 AIT， 变成讲啊美国的这个国际战争法上的枪啊，这个国际战争法有无？信托代理架构。伊就甲这个安那，台湾政府吼信托管理权吼台湾政府，好，所以咱就是安那，当美国的总统安那承认，好，法律文件咱拢有啊嘞，咱即摆是伊啊等迄个天皇安那恢复咱的国籍尔嘞，等咱含这个中华民国签署这个和平协定，好，强调是美国处理好是安尼。美国总统感觉，哎，咱台湾民政府会使啥？继承上诉的非政府机构，有无？好，对无？来，咱来看 ，TCC 更名为台湾民政府基金会，好。所以咱就是啊，第二届吼，伫这个台湾民政府吼，这个台湾政府的这个保留文件，等于讲台湾政府这条证书啊。这个基金会，台湾政府这个基金会的证书一定啊，拢伫美国啊啦，伊啊当啊当美国总统同意啊，所以咱这个牌照已经拢啊拢倒来啊，伫啊咧申办，所以咱门口无，咱门口无大正唔丢，就是台湾民政府啊，台湾政府，好、哦，这个是啊，台湾一个组织，好、哦，台湾一个组织，唔过咱民政府伊的权力比较大，啊，咱目前咱是台湾民政府。啊！不过台湾政府的这个上面，诶，架构拢出来。啊，有人讲，中华民国改咱变成台湾政府，袂当吼。咱台湾政府的这个上面基金会，咱已经先来申请了吼。所以台湾政府伊啊，你茫看讲第二届咱控制美国的时阵呢，无吼，干那讲吼，咱要叫中华民国讲啊，你敢改变咱的国籍的问题啊？第二件，咱去控制美国的时阵，美国的法院，伊阁做出一个判决的是啥物？确认中华民国为流亡政府呢？好、哦，中华民国为流亡政府，所以中华民国伊这时阵伫台湾是一个流亡难民组织呢。伊是甲确定哦，这个、中华民国伫台湾，它不是政府，它是一个流亡组织，伊的中国人流亡组织。所以咱文化第二件吼。咱讲到美国无啥物路用吼，其实有路用，就是甲台湾民主含中华民国这个流亡政府啊，甲分离出来，哦，
我中华民国伊袂当人啊，像蔡文讲，我台湾人咧，我起来做中华民国总统，我就是台湾的总统，安尼讲对？唔是啊，伊虽然是中华民国总统，伊是中，伊是中国，伊是效忠啊。来，所以咱用这个国际法，跟台湾关系法来对对，咱看到啥物？外国政府个，好，来台湾讲过吼，就是外国政府，外国政府类似实体证券事业报告啥物？台湾在内，来，咱来看这个问题吼。咱去请 GVC 的时阵，这个公关公司吼，请咱来去请公关公司，你若讲是外国啊吼。外国任何一个团体，你若讲要经过，吼、哦，经过讲，希望美国会当帮忙我这个国家，哦、做啥物贸易啊，是啥物经济的来往，哦，你袂当直接去找因的议员，还是因的官员，你另外经过啥物公安公司啊，你另外经过第三者的这个公安公司，因这公安公司是美国的法律规定的哦，等于讲，你若要向美国的官员要接洽吼，也是要向要甲你的啥物，甲你的理念变作因的啊，伫这个国会上吼要啥物通过的一个法律，你另外就要这个公关公司的啥物处理。啊，这个公关公司要处理的啥物，另外经过伊呢，伊呢啥物法务部的啥物国家安全局，来去核定讲，你这个组织敢是啥物，敢是非法组织。啊，若是正常的，伊就是啊，用一个证书给你，好、哦，用一个证书给你。啊，所以咱去申请这个 GVC 的这个公关公司的时阵呢，你看嘛，伊给咱的是啥物？台湾政府，台湾民政府是一个啥物？外国的政府啊，伊是一个外国政府，哈、哦，这个6340法案，这个外国政府，所以咱是啥物？美国法律中提及外国和外国政府，包括台湾在内，哦，所以咱伫即美国伊的法律文件，咱是属于啥物？外国政府，吼、哦，咱是属于外国政府，咱是伊承认的一个民间的外国政府，吼、哦。来，咱来看，啊，中华民国，第二条伊讲啦，美国总统已终止美国和台湾的啥物统治当局。间的政府关系，就是美国总统已终止美国和中华民国间的政府关系。所以美国敢是一个政府，这个中华民国敢是一个政府，伊毋是一个政府哦。按讲咱这个法案，咱这个法律文件呢，咱是一个外国政府呢。哦，咱是一个外国政府哦。哦，所以咱对这咱来会当看到呢，这就是2017年的时间，咱的夫人去参加这个联合国的会议。伊本来联合国的本来一张这个入场券哈，这个识别文件哈，已经管着上面有效的上面唯一的政府为代表的 ID， 有无？所以咱是上面有效的政府呢。咱去参加联合国，咱是提这张，咱是一个有效的政府，咱是政府代表参加的。哦，你看这，好，这。朱利安吼，立马，这就是咱的夫人嘛吼、哦，所以咱是一个有效的政府。所以咱对这看的时，咱就知影讲呐，咱台湾民政府就是安那，伫美国，因有甲咱承认咱是一个啥物外国政府，啊，咱所有文件拢印出来了，咱就是安那，等待黎明就将来临吼。咱来看最近的这个台湾旅行法。台湾旅行法表面上讲啊，有一家台湾旅行法。台湾旅行法讲啥物？允许美国政府各级官员，包括内阁国家安全官员、一般官员和其他行政部门官员，前往台湾与台湾同行会面。来，前往台湾与台湾同行会面，借台湾同行的啥物？对应的台湾政府官员，来。哦，人讲蔡英文现在讲是台湾官员，啊，蔡英文当时，是，啊，不过蔡英文讲伊啊，伊嘛讲伊台湾政府呢，伊出去讲伊台湾政府个，蔡英文这个中华民国的台湾这个政府吼、哦，这个组织啊，这个民间组织伊有外国，人拢甲叫什么？啊，
这个中华民国现在在外国人拢在叫什么？台北经济文化代表处啦，好对吧？好，你好，来，咱对第二条我看来吼，较紧吼，允许台湾高级官员对吧？在适当尊重这些官员有尊严的条件下进入美国，并会见美国官员，包括国务院和国务院官员、国防和其他内阁机构。好，所以咱台湾高级官员的当然有尊严的条情况下啦进入美国啊，啊，你们那有尊严的情况之下，就是你比国外开英宽好交好难啊，那么叫有尊严啊，不然怎么从你个台流亡难民来好交？你看我尊严，你无尊严嘛？好，我说咱来啦，美国伊家己讲嘛，伊的法律来讲，咱那有尊严嘛？啊，所以咱台湾政府起来好无？你比国外开英宽好交好难。好，那你叫有尊严的，当然啦，进入美国了，参见美国官员。啊，我讲中华民国这个讲是台湾官员。第三条伊就甲你讲的哦，这鼓励台北经济文化代表处，这就是蔡英文迄个中华民国啦，和台湾设立的其他机构个，是台湾机构，这个台湾哦，台湾关系法的第十条的台湾机构。哦，所以这个台湾机构都是属于什么？台北经济文化代表处的这个组织。哦，在美国展开商贸业务，包括涉及台湾国会，包括涉及国会议员、联邦、州或地方政府官员、台湾的任何高级官员参访活动。我跟你讲，这个台北中华民国，伊今天哪算是台湾的官员？伊免那个来参访台湾的任何官员，这个矛盾了嘛？有无？好，伊这个台湾官员的时阵，所以这个、台湾这个、台北经济文化代表处，这个就是代表什么？蔡英文这个中华民国这个啦。好，这个就是啦，这个就是吼。所以你看嘛，美国已经安那面的法律已经把台湾民政府和中华民国安那分开出来，好分开出来，伊嘛都该消灭呢。啊，所以咱有什么？咱有伫美国有做些什么 ？TACC 有无？台湾商务会议哈，台湾商务哈，好，迄就是安那，要取代，要让这个什么台湾人安那，你免阁用台北经济文化代表处一样做生意啦，你是在用 TACC 安那去。去按国际做生意就会使。我说咱，吼，咱搁加一个吼，咱搁加一个 TACC 的这个意思吼。咱再来看一下吼，美国伊伫1979年1月1号，美国伫1979年1月1号的时阵，已经安那终止中华民国是一个合法政府啦。所以中华民国刚是流亡政府。他现在已经不是什么流亡政府，因为美国为了被维持西太平洋安全，好，美国为了被维持西太平洋安全，来，他的话就是三美中的三个联合公报，好，联合国大会2758决议和台湾关系法，为什么美国那个权利？为什么美国那个权利讲啊？我要成立中华民国。是一个政府，还是我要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一个政府？谁爱经过美国承认？你有像这个问题？中华人民共和国伊要参加联合国，爱什么人承认？美国承认啊？哦，伊看讲，法国承认还是英国承认？哦，还是加拿大承认？伊谁爱一定爱美国承认？你有搞想到这个问题？好，咱来看，咱来探讨这个问题。中美三个联合报，上海公报、中美建交公报跟8月7公报。来，那个情况，这个上海公报，美国认知哈 ，acknowledge 哈，海峡两岸都坚持一个中国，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并对这个立场不提出异议。他重申他对由中国人自己和平解决台湾问题的关心。
来，即、這个人啊，咱伫中华民国的即个架构之内吼，拢把即个本来就吼当作伊是承认的，其实伊毋是承认的，是即个名词吼，伫中文内底找无迄个解释的方式啊。伊即、這个吼本来就吼，伊就是认知吼，即、這个认知就是讲，我有听到你咧讲啥物，吼你咧讲啥，我有听到，吼我有听到。哎，我有听到的是什么啦？都坚持一个中国。哦，海峡两岸都坚持一个中国，就是海峡两岸一个中国了。哦，未使有两个中国。啊，台湾呢？台湾内底有1949年来有无？迄个伫台湾啊，做一个反攻大陆的中华民国有无？好、哦，迄个伫台湾迄个加中国人有无？是中国的一部分，但是讲啦，伫1949年来，迄个要想要反攻大陆的中华民国啊啦，迄个是啥物？中国的一部分，并这对这个立场不提出异议。他重申他对中国人自己和平解决台湾问题的关心。所以就是讲啦，即中国人，中国人民同大陆这边的中国人啊啦，和平解决台湾的问题。好，来，咱过来看一下哈。咱看这个，迄、那个习近平，伊伫这个新加坡和马英九伊个会面的时候吼，伊讲啥物话吼？两岸中国人，对吧？两岸中国人。美国在该公报中首次承认，是吧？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中国唯一合法的政府。来，想看1979年1月1号的时候，美国啊承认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了，想借中华人民共和国伊怎会当加入联合国？已经无承认中华民国，啊，谁个这个承认吼？谁个有美国承认到吼？咱即摆探讨这个问题啦。谁个美国承认到吼？谁个后尾加拿大承认，还是英国承认，还是法国承认，还是苏联承认？因为中华人民共和国是苏联所组成的嘛，伊是苏维埃组成的一个较早吼，伫这个中国内部的。中华苏维埃临时政府嘛，就是和罗贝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嘛。现在开始苏联承认，开始入面联合国。现在一样拖30冬以后，哦，拖30冬以后，啊呐，伊家己这个联合国呀，该当加入联合国。中国地区也是属于美国占领区。对，来，中国地区嘛是属于美国占领区嘛。来，咱来看这台湾关系吧，好。这个美国承认中华民国，我承认过了。想看爱美国承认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伊这拢是一个啊，一个中国嘛。伊这拢是属于一个中国嘛，好对吧？来，咱来看这个文件哈。中国与旧金山和平条约没有签约哦，中国是战败国，被美方代表蒋介石占领了，朝鲜也是战败国，好、哦。中国没有签约哦，朝鲜嘛是战败国，哦，你要看伊也跟咱无朝无迄落个吼，无签约国哦，哦，49个代表签署，52国家中，苏联、波兰、捷克斯洛伐哈、哦、洛伐克3个国家未签署，哦，
来，咱过来看吼。来，第一版命令第一号，咱来看一般命令第一号，伊来在讲啥物？在中国，有无？台湾、越南，这北纬16度以北，报水温度之南，这就是越南。所以，伫一般命令第一号的时阵，这三个所在叫啥物人咧占领？蒋介石啦，叫蒋介石大元帅伊占领的。啊，啥个蒋介石大元帅伊根本无写伊的国籍，无写中国，因为中国你原本是战败国啊。所以一般命令第一号的时阵，啥物人是战败国？中国、台湾跟越南这种战败国呢？你若叫蒋介石大元帅伊占领，来咱来看，伊将个来看特派令。1938年，蒋介石当时不过是国民政府主席林森旗号下的一名大军阀，因美国人、宋美龄裙带关系，蒋匪介石才成为美方代表。毛泽东则说，蒋是美国帝国主义走狗。对，对吧？啊，所以怎样？我俩好。1938年的时阵，中华民国的宪法当时实施36，不是？中华民国的宪法1946年12月20号公布，1947年的12月25号才实施，隔年实施。所以你有中国籍的啦，有中国籍是当时开始。也当讲1947年的12月20号靠我中国籍，靠我中国籍。啊，所以蒋介石即阵啥物？伊无国籍呢，因为宪法未实施呢。啊，你讲1936年你是啥物？迄是五五宪草啊，迄是刚刚正义的宪草出来，不过伊也未实施。啊，咱讲啊，宪法实施相当靠国籍对吧？因为咱好全台湾来讲，1945年的4月1号，大日本帝国宪法实施伫台湾的时阵，台湾人他真正变做啥物？大日本帝国的臣民嘛。啊，所以第一阵呢，像伊有干呐，他只有中国国民，可是啊，伊也是啊，准国家他也国籍不被承认，所以是啊，当时的中华民国是啥物？有一个国号伫遐，不过内底无国民啊，内底人拢是无国籍。伊啊，当伊宪法实施了，想伊靠国籍啊。啊，所以伊讲，所以这个蒋介石啊，因太太是美国籍的，啊，美国籍。有国籍跟无国籍结婚变成上面有国籍那个人嘛，所以蒋介石什么国籍？美国籍。哎呦，那开水能打的怎样？所以你一般命令第一号的时阵，一般命令第一号的时阵，有无？中国这个部分，伊绝对袂阁叫一个战败国起来占领遮啦，伊应该叫一个美方代表嘛。啊，美方代表就是因为宋美龄的关系，有无？所以蒋介石伊就是啥物，美方的代表去占领啥物中国啊。所以整个中国拢是啥物人占领？美国占领啦，规中国地区拢是啥物美国占领的，规个中国地区拢美国占领的吼。所以咱从这看的时阵，就知影啦，吼，这蒋介石是美国人。咱看这中文版的相关书比较清楚。联合国最高统帅在第一班命令规定，在中华民国的台湾与越南，向什么人？蒋委员长投降。所以中华民国是战胜国、战败国、战败国啦。你是战败国呢？你这相关书记本的写到足清楚啊！中华民国、台湾和越南拢是什么？拢是战败国。啊，啥物人主要占领全国？美国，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咱看遮很清楚吼。来，咱来看，这个日本话共同宣言哦，这个日本话共同宣言，这个是汪精卫和这个溥仪吼，啊，甲日本人所签的这个宣言嘛。你好，中华民国、日本国及满洲国互相尊重及主权领土。所以这个中华民国和满洲国较早拢是啥物？属于轴心国嘞。拢是属于轴心国。所以啥物人？所以咱的教科书就把咱变作大嘞。你咧看中华民国是属于联盟国吼？
土蒙古其实不是呢，其实中央方面国是轴心国呢，有无？就是轴心国，我们讲叫啥物人？叫蒋介石，有无？来，有看见没有？哦，所以人家叫中华民国啊，是战败国呢，哦，对吧？中华民国，伊讲是联盟国，伊唔是联盟国，嘿，伫就是那边条地管吼，写得足清楚吼。中华民国伊嘛唔是联盟国。我等一下哈，对，就。所以咱比较看吼，即、这个崇光鬼仪代表啊吼，就是大日本帝国天皇吼，哦，即个刀我讲过吼，所以主要占领全国的是美，诶，这个占领全国的是美国总统吼，美国总统。所以讲话，上述所指定是司令官为唯一授权代表之同盟国代表吼，好、哦，所以日本军队应向日本或其代表投降。所以蒋介石伊是啥物？伊今仔是一个啥物？同盟国的代表嘛，伊毋是中华民国来占领中东诶。中华民国是战败国，伊就是那民条约顶边啊写啊足清楚吼。啊，所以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所以啊呐，伫中国这个部分呐，依据战争法，上面人爱，上面人承认伊的民政府开始真诶，开始真正代表政府爱上面人承认，爱美国承认啦。哦，伊向咱当面就相像呢，爱美国政府和美国的这个国会承认了的是怎样啦？伊较变作是个什么？一个合法的政府呢？啊，所以美国伊伫二七五八吼，伫这个中美建交公报的是怎样啦？伊1979年1月1号伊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一个合法的政府，对不？所以原来伊这个2758号决议的是伫联合国呢？哎，咱来看这个物件。大会回顾联合国宪章的原则，考虑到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合法权利，对于维护联合国宪章和联合国组织根据宪章所必须从事的事业都是必不可少的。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代表是中国在联合国唯一合法的代表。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安全理事会5个常任理事国之一，决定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一切权利。承认他的政府的代表为中国在联合国唯一，中国在联合国组织的唯一合法代表，并立即把蒋介石的代表从他在联合国的组织及所属的一切机构中所非法占据的席位驱逐出去。好，所以因为这个建交公报的时候，美国承认的是什么？中华人民共和国一个人啊。代表这个中国的席位，中华民国的席位，所以川普伊去年的时阵有在讲什么？习近平是中华民国的什么总统？唔对啊！你看伊摆面面下，中华民国有无？伊是战败国，所以这个是啥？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政府啊呐，立下这个中华民国这个席位嘞，好、哦，因为伊个承认嘞，所以中华民国刚好消失。伊就无消失啊，所以你台湾这个中华民国一样啊，伊可不可以用这个名讲入去啊？啊，人就伫内底啊嘛。啊，所以中国也感觉讲啊，这个中华民国就是我即摆咧徛的嘛。啊，你伫台湾要用一个中华民国，你敢名啊？窃占外权力啊，所以人家就甲你打压。哦，伫国际上啊，所谓中华民国的什么外交的，中华人民共和国人讲啊。你很真诶，外交啦，是含迄个假诶啦，所以咱伫断交就是安尼，反正就是断交啦。好，所以伫台湾关系嘛，有无？这嘛是安尼，爱美国承认，有无？你这个美国承认靠安尼，靠受到国际的承认。好，因为这个是啥物？
中国地区就是这样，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哦、所以美国啊，川普签署什么？美国国防授权法生效了嘛？伊讲的什么？哦，美国授权法生效，不止签署国防授权法，川普直接呛两岸关系我说的算，不？两岸关系的什么？中华人民共和国跟中华民国呐，恁爸我川普讲的，到我算话啦。啊，谁啊？谁啊？川普在大声讲，因为一般命令第一号，中国佫是啥物？美国占领。啊，美国即摆占领几大？金门马祖的。你金门马祖，你想是中华民国的吼？其实毋是呢，台湾是啥物人的？台湾是啥物人占领？美国占占领啊！啊，美国占领挂金门马祖遮啊！啊，你想中华民国伫遮，所以金门马祖是伊的哦。我跟你讲，我甲你占领，占领中华民国，甲你占中华民国哦，哎，占领中国一输一输得哦，两地金门马祖。所以，啊呐，民主政府拢是啥呐？都伫中国内底。所以你看迄个川普又讲啥物来？川普自身关税了，如何？伊要讲伊是关税，啊、哦！警告中国谈判失败就再加税。你也看到关税了，哈、哦，这个是属于关税领域啊。上面有这关税领域呢？关税领域这个物件对倒来呢？就是美西战争了后，像这个古巴啦，古巴有独立嘛？啊，古巴独立的时候，美国嘛，占这个古巴的关塔那摩湾。九十九吨，佮加九十九吨嘛。啊，有人就讲啦，即个湾塔那摩湾啊，伊所收的即个税金卖到我上面啦。哦，用即个物件，你讲啦，去上诉伊美国的法院啊，湾塔那摩湾这个税金卖到我上面了。开始的产生一个名词啊，就是讲关税领域。哦，这个是讲啦，对这个美国占领这个所在时阵，所收的税金吼，这个名叫啥物？关税领域，就是关税人啊。所以你马上川普伊讲，伊自称关税人是我咧扣你中国的税金呢。你看嘛，迄扣税金迄个物件，大家拢咧扣啥物啥个？美国伊特别对中国遐阿爸，就是你中国就是啥，我美国的占领区啦。所以那美国讲啥物？我就是关税人，迄个是关税领域。你也看到迄个关税好无？迄个属于啥物？军事占领区啦，这个军事占领区，来外华，来外华，占领区的国际地位被称为军事政府管辖下的独立关税区。美国最高法院在1850年对哈、哦、这个法案哈、哦、判例明确，在实际体认上，台湾正是以独立关税区的名义参加世界贸易组织。啊，所以这个川普个，因为伊即摆中国伊是一个政府。所以用另外一个政府跟伊啊，实际上的关税，伊嘛是美国咧扣，哦嘛是美国咧扣，所以伊啊，咱台湾是啥物？美国政府管辖下的关税区啦。所以你不看，你迄个中国人要创啥物事，美国拢袂动，啊中国有当时也就软落来了吼。我你看中国人要改变这个现状吼，独立代表战争有无？爱像安尼，较早美国有无？对英国安尼啦，美国对英国安尼宣战，所以中国你若要变成一个讲安尼，我中华人民共和国，我共产国家嘛，我主政的，我要听你美国有无？我嘛无要安尼，去你美国做一个关税的，你直接就对宣战，你宣战的时候，你就当变成啊一个合法的国家啦。你即摆中国你嘛是安尼说。较清楚的吼，讲较清楚，你嘛是一个准国家呢，你是准国家呢，你是一个政府去管理这个地方呢。因为第二次世界大战这个和平条约要被签署，航天龙的要被签署，中华民国这个所在是啥物啦？含日本天皇所有拢是安那战败的地方呢，拢还未解决呢。现在是这个所在是我哩中华人民共和国伊安那，伊有。去占这土地，去保护这人民啊，防止外国入侵啊，防止苏联入侵啊，是刚刚在突厥这边的人入侵哈、哦。
哦，所以八一七公报，美国首次强调将逐步减少对台的武器哈，中国则重申争取和平解决台湾问题哈。好、哦，所以底加好难难难搞哈。美国在1972年中美上海公报，1979年建交公报，正是1982年中美八一七公报，都不厌提不厌其烦提出尊重主权和领土完整。而中国当局也傻傻的信而试试但同的同意，但台湾当局啊，像气急败坏的说台湾不属于中国。其实只要了解国际法，就会了解美国的用意。美国当然有把握，台湾依照战争法、美国宪法第四条第三项规定，根本就是美国海外未合并的领土。就连旧金山条约也清清楚楚写，还有清清楚楚哈。只要中美双方撕破脸，美国就会把三个公报拿出来。你中国自己再重复保证尊重两国的领土完整。现在台湾是美国的海外未合并领土，好、哦，美国海外未合并领土嘛，是什么天皇的领土嘛？所以就是啊，两国的领土嘛。好、哦，我提出出来就会使哈。来，咱来看，为什么我们看起来就像一个国家？看起来够闲，吼、哦，足闲吼。哎、欸，你有发护照呢？有无？有发护照，啊嘛有发什么身份证呢？吼、哦，啊嘛有健保吼、劳保吼。啊，咱用啊足欢喜吼，毋过虽然咱当作咱是中国人吼、哦。来，来，咱来看台湾司法修宪吼。哎、哦，已经解除啊，解除中华民国的什么管理当局和政府啊，啥个？中华民国看起来就像一个国家吼，那你啊看，因为啥物？因为啊，咱头我讲过吼，遵照现行的法律，所以咱即摆阁是用啥物？中华民国的法律。啊，中华民国法律咱来用的是怎么啊？你啊看伫这个台湾机构第十条，哦，咱即摆伫这个台湾机构的第十条，咱你啊看 ，B 吼。要求总统给予台湾设立的机构相同数目的办事处及规定的全体人数，是指1979年1月1号以前美国承认为中华民国的台湾当局在美国设立的办事处及人员相同。来，你有看到无？所以，伫台湾这中华民国这所有的什么组织有无？什么立法院呐、啊、行政院呐、啊、司法院有无？这个是啥呢？以台湾关系法来对的是啥物？设立机构相同的数目，就是完全吼、哦，把较早在中华民国的物件拢安那 copy 过来，拢个 copy 过来。按个你毋是较早中华民国啊？较早中华民国是一个国家和一个政府，啊，即摆毋是啊。哦，所以安那看起来就像安那，中华民国是一个国家，啊，其实伊伫1979年1月1号以后就是安那。已经灭亡了，已经不是了、哦、所以咱伫这个国际哈，宾、哦、馆的时候，哎，这个联邦政府也好，成为双边或其他条约的签署者，修正自己的宪法，以买单了哈，提供外援哈、哦，买单获得主权国家的外交承认哈、哦，所以有他们即卖有18个国家的外交权哈、哦，发行身份证，允许组建新政党。实行民主改革，实行选举，实行移民 政策权利，允许直接或广泛的选举和政府官员。好，安尼，啊，所以台湾民国看起来，做成一个国家，其实是一个什么？伪中华民国啊，伊是一个假的吼。好，安尼，今仔时间也差不多，咱到这结束，谢谢。